森林里透着阳光，草地上有着松果几颗。我们穿梭在林梢间，鼻子更能嗅出清香。莱木斯、迷迭香、柔顺、润泽洗发精，以添加迷迭香等多种非药草性草本植萃，舒缓头皮干痒，改善毛躁感，加强补水保湿，平衡调理油脂分泌，使秀发柔顺光滑、蓬松健康。洗发精采用低起泡、没有危害环境等成分，在享受清洁的时候，宛如拥抱大自然。我们与大自然一起生活着，分享给您，也希望您也和我一样享受洗发的自然愉悦感。在低起泡的作用下，我们减少了界面活性剂的调和，冲洗起来更迅速方便。在原本我们需要清洗很多次的泡泡下才能干净的清洁剂，在这次的莱木斯洗发精里面，我们只要冲洗3次就能完全的干净了。献给您，也希望您跟我一样享受这样的迅速方便以及拥抱自然没有危害